中国我所采曲方，战歌与恋曲，有一种情感我不能接受，有一种歌曲让我反感，把战歌与恋曲，祖国与我的宝贝爱人搅和在一起，我就要上战场为祖国去战斗，为了祖国你我必须分离，假如我受伤你为我呻吟，假如我牺牲你去收我的尸体，我要问他为了哪一起，又为何非要爱上你，这世上没有什么值得用生命与爱去交换，祖国也不配让人做出如此牺牲，还有引你过去把摇篮做祭坛。宝贝宝贝，你爸爸正在过着动荡的生活，他参加游击队打击敌人了，我的宝贝，不敢想象这样的宝贝长大成人，和平就会降临，唱什么血染的风采，军功章上有你的一分，也有我的一分，他是否想过他也在参与一场杀戮，杀死了另一个他，杀死了恋人、孩子与母亲的期望。